关于电动自行车，就别弄电动自行车了，就起不行，就叫电动摩托车。你这个脚踏式摩托车还不行吗？就是能蹬轮的摩托车不行吗？非要说蹬轮就是自行车，不蹬轮就是摩托车吗？你这以速度为准吗？然后那就是一种没电状况下可以脚踩着自行车式的摩托车，不行吗？你就是说只要是马路上的车，从即日起全部都给收缴了，然后那个要想取回来再接着骑去，先去考摩托车驾驶证去，考完了给他弄一摩托车驾驶证，再给他一车上一摩托车牌，然后他就按摩托车管理。摩托车管理可能市区不让走，郊区能走那种的，然后那种那个速度又超肉又不愿意考气儿的，那车就给他全没了，然后到时候集中全都扔到什么啊大草原上啊或者什么之类，那些反正不需要交规不会路窄的地方去，给他扔那些地方随便怎么骑，天大地大任他开阔的玩去吧，反正地大嘛，他撞不着人就无所谓了。